音效库截止今天已经有2000多位朋友支持了，谢谢大家。为什么销量这么好，好评这么多？因为呢，我自己是个剪辑师，无论是商业单还是平时的 vlog， 我都比较熟悉咱们剪辑师的使用习惯，所以我就整理了这么一套按照使用场景中文分类的音效库。这是和其他不做剪辑只卖音效的人的最大区别。因为我知道，如果没有中文命名的使用场景，找音效就太费劲了。而且我的这个音效库里附赠了一个我制作的视频教程，看完这个教程，你就会基本的操作了。大家看我的每日一镜就能发现，快速找到合适且高质量的音效，可以直接增加短片的质感，同时也为你省时省力。而且我这个音效库每周都会更新，因为我一直在剪辑，发现好用的音效或者技巧都会分享出来。现在拍下还送精美小礼品一个，你的情绪是我追求的价值。